大家好，这里是理聊。今天我们跟大家聊聊那个陕西千亿矿权案的话题。进入2019年以来啊，很多的事儿啊，都让大家感到很兴奋。包括成语界啊，大家说这个成语又至少新添了2个成语，一个叫刘谦换胡啊，一个叫林清道卷。那么刘谦换胡呢，毕竟还有点娱乐性，这个林清道卷就比较严肃了。2月22号，中央电视台播放了最高人民法院的一个法官叫王林清，他在这个电视上自认其罪的这么一个视频。首先我们说呀，我们的这个解读呢，是从一个从森林的角度来看树木，因为我们很多的情况下，我们解读一个东西往往陷入一个怪圈，就是只见树木不见森林。这样的话呢，就把自己的维度就框住了。今天呢，理疗试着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解释这个东西。首先我们说明就是我们这里不从太多的意识形态立场来说哪个是是，哪个是非，因为我们今天说这个事情已经发生在这儿了，我们必须就这个事情的本质和它所处的时空环境下来进行还原和解读。太超脱了，太意识形态化了以后往往我们就会失掉这个事物的本质规律，就会迷失了。首先呢，我不赞成电视认罪。我们说任何一个人，除非法院判决，他都不能被强迫自证其罪这是一个基本人权。那么我们说在电视上王林清说的这些话，到底是不是他的一个罪过呢？只能叫涉嫌，要待有关部门把他调查清楚以后，经过司法部门的审定，最后变成一个结论，才能说他到底有没有罪。好，这件事情我们就把它放下，不做这方面的一个结论猜测。我们说陕西千亿矿权案这件事儿说起来呢，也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件事儿我们简单的用2分钟把这事儿说一下就行了。也就是说，当时西安有一家国有的勘察设计院，我们简称叫西勘院，他要探一下在毛乌素沙漠那个地方到底底下有没有煤。但是他自己呢，出于可能资金不足或者其他方面的考虑吧，他要招一个伙伴来跟他一块探。这时候就出现了一个合作伙伴，这个人叫赵发奇，他所属的这家公司呢，我们简称就叫凯奇莱公司。那么这家公司就跟这个西勘院就签订了一个合作勘探这个煤炭的合同。那么这个煤矿在勘探的过程当中就出现了问题了，什么呢？就发现了一个惊天的大矿。这矿大到什么份上呢？那可以值好几千个亿，就当时的煤炭的这个价格估价呀。那说这样的一个天上掉馅饼的事儿，那按照当时的合同约定，西勘院占20%的股份，那么凯奇莱公司也是赵发奇拥有这个公司，他占有80%的股份。那这一下子，那么按照凯奇莱投入的话，他是投入了1200万元人民币，那他一下子就可以赢得一个1000亿这样的一个大的财富。那这样的话，这不就是发大财了吗？也有时候说这个赵家的祖坟冒青烟了这赵发奇这多少辈儿修来的这么一个好运气这大馅饼正好掉嘴里了。但是这件事后来就发生了一波三折。先是陕西省政府认为这件事有问题，所以在陕西省的常务会议上，这省政府的常务会议上，那么把这件事给否掉了。后来呢，这个西勘院就废除了和赵发奇这个合同，和一家香港的公司签订了重新的合作合同。那么这件事儿
赵发奇就不服了，不服就把这件事儿想诉诸法律。那么诉诸法律的时候，有高人给他出主意，就是说你不要从陕西的中院开始打起，因为我们现在这个法律是2审终审制啊。如果你是从陕西的中院打起的话，那到陕西省高院这件事情就有说法了，而且是最终的说法。那么这样的话，如果这个案件只在陕西省这个范围内，那么这个影响是比较有限的。你要想维护你的权益，就把这件事要闹大，闹出陕西省，闹到北京，闹到全国。所以这样的话，赵发奇就接受了这样的建议。那么他的1审就不是在中院打的，就是在陕西省高院打的。那么陕西省高院判决呢，就是赵发奇和他的凯奇莱公司胜诉，那就是说西勘院败诉。那西勘院就不服，那就往上诉。那上一级法院就是最高人民法院，打到最高院。那么最高院发现这件事有问题，就把这个案子发回陕西高院重审。那么在陕西高院重审的时候，这个结论就颠倒了，说认定西勘院胜诉，这个凯奇莱和这个赵发奇败诉。所以赵发奇不服，又把这件事又打到了最高院。那么最高院最后裁定，就是维持陕西省1审的那个原判，也就是判定这个赵发奇和他的凯奇莱公司胜诉。但是这里边有些个赵发奇的诉讼的请求没有支持。那么在这期间就发生了一系列的问题，包括那个案卷丢失的一系列的事儿，包括这个王林清检举揭发最高院的相关领导的什么事儿，也包括了崔永元后来如何的介入的这些事儿。说简单的我们说把这样的一个案件的一个来龙去脉，我们说把它就给大家捋一捋。那这里边我们说只见树木不见森林，会让我们掉入一些误区。这个误区在哪里？就在中国的这样一个执法环境下，我们先看看这个树木到底是什么。这个树木，第一个就是这个西勘院和当时的这个赵发奇签订合同的时候，双方是自愿平等协商的基础上签订了这个合同，所以这个合同是有效的。这是一根树木。第二根树木呢，当陕西的这个西勘院违反合同约定的时候，那么赵发奇采取各种办法来维护合同约定当中对自己的权益。这样的话，他依法保护自己的这个千亿矿产的受益权，那也是无可厚非的。这是第二根树木。第三个树木是各级法官按照合同条款依法办案，这个也是一个树木。那么森林是什么？好，我们慢慢来看这件事儿。第一个，陕西西勘院和赵发奇的这个凯奇莱公司签订的这纸合同到底应该是个什么合同？那么现在来看，它的本质应该是一个矿产的勘察合同，就是合作勘察这个煤田。那么这样的一个合同后来被演变成一个理解上歧义的一个合同，是什么呢？是不光是勘探，勘探是第一步，后边呢还要有它的开采权和整个产业的综合开发权。那么在这个开采和整个开发综合开发的过程当中，如果按照原来的合同约定，这个赵发奇和他的凯奇莱公司都拥有整个这个受益的80%，所以他会有1000亿元的收入，就是从这儿算出来的。那么事实上，这个西勘院有没有把勘探出来的煤田进行开采以及深度综合性的配套开发的权利呢？这就有问题了，这就是一个森林的问题了。因为按照中国公有制这样一个大国情，因为我们不允许有私有制，
按照现行的法律来规定，所有的矿产都属于国家，所有的矿产都属于全民。那西勘院是一个勘察单位，它是一个勘察设计单位，它不可能有这样的一个资产所有权。既然这个煤田的所有权不属于西勘院，那他就没有权利把它私相授受给第三人。所以赵发奇这个开掘权和最终的整个开采出来的这个80%的受益权，从开始这里边就有巨大瑕疵。这是一个森林问题吧。第二个森林问题是，当国有资产有可能面临被私人侵吞，这个过程当中谁会出来代表国有资产呢？当然是政府。具体说来就是陕西省政府。所以当陕西省政府发现了西勘院跟这个赵发奇的公司签订了这个合同，被勘探出来的这是一个大标的，如果是个小标的价值大概2000万3000万恐怕也就算了，这么大一个大标的，那这里边就隐藏了一个隐患。大家想想是不是？就是巨额的国有资产流失，流到哪里去了？流到赵发奇和他的凯西莱公司那里去了。所以这样的话，就会有政府代表这样的一个全民矿产的一个所有者出来干预这件事儿。这是第二个森林。第三个森林就是在中国，我们今天说国家治理结构，我们是3句话横在这儿的。这3句话是什么？就是坚持党的领导，人民当家作主，全面依法治国，有机统一。而这3句话核心是党的领导，基础是人民当家作主。他说你这话空不空啊？一点都不空。因为我们现在到处都在说东西南北中党政军民学，党是领导一切的，所以党该出手的时候，党该说话的时候，党就要出来说话。党领导下的政府代表党出来说话很正常。第二个，矿产属于人民，那你探出来这些个价值几千亿的矿藏，西勘院和一个个体公司或叫私人公司，你们就把它分了，不是分的是几百万几千万，是分几千个亿，这样的一件事儿能进行得下去吗？在党的领导下，在人民当家作主这样一个前提下，它能行得通吗？我这里没有别的意思啊，我是说放在这样一个大背景下，你去考虑这件事儿，它恐怕就有些事儿就会从另外一个角度就能够去解读了。好，那我们在这个背景下，我们再看赵发奇是什么人。赵发奇是一个私营企业主。那么咱们回过头来看，他这一个私营企业，他这一个私营企业主凭什么能够在2003年和西勘院能够构成这样一个合作？那赵发奇他说他有关系，你只要跟我签合同就行了，至于相关的你们西勘院操纵不了的关系，我能去摆平。这摆平是什么？不知道。那我们就暂且存疑，这里边赵发奇的能量绝对不是普通的私营企业主和小老百姓。那么当他摆平了以后，这个合同也就可以进行了。但是当进行的过程当中，陕西省政府出来了，刚才我们说的那个树木的问题，它上面有一个森林罩着它，就是说这么大一个东西不能让你这个私有企业去私分了。我们今天这么想一下，假如今天这件事儿没有中间法律上的这些一波三折，而最后就是西勘院跟赵发奇的这个凯西莱公司合作成功了，现在这个煤田不但被探明储量了，而且进行了综合性的开发，赵发奇因此而得了几千个亿的收入，会是个什么结果？那可能就是全国上下就炸窝了。你去想想，拿一个1200万的投入去博一个几千亿的收入，谁有这个机会？他是真正的招标吗？
有人说这跟那个赌石是一样的，这不是赌石的问题啊，这个石头它是有主的，它不是你赵发奇买回来的一块石头，您自己把它切出来愿赌服输。这块石头是占着房子躺着地，是国家的矿产。西勘院有没有权利私相授受签这个东西？严格说来，西勘院只能有权利签矿产的勘探合同。勘探之后，后来的后续开发，西勘院是没有这个权利的。所以当他当初跟赵发奇签的这个合同当中，里边引申含了后续的这个权利的时候，当陕西省政府发现这个问题的时候，他是不是有权叫停这个东西？我觉得他有权叫停这个东西，否则这件事如果继续做下去的话，真的这个几千亿的80%归了赵发奇和他的公司，这是更大的一个社会不正义。那么接下来，赵发奇和他的公司凭什么能拿到跟西勘院的这样一个唯一合作权？那赵发奇背后一定做了很多工作。这从什么地方可以去佐证？就是后来他跟西勘院这件事不能够往下履行的时候，赵发奇一路举报，我们发现一大溜的官员全部落马。这些官员据说直接和间接的是上百位比如说我们印象当中包括陕西这个什么发改委的原主任，国土资源厅的原厅长什么这个西勘院的几任院长，包括什么榆林的什么市委书记等等吧。那这些个官员都跟西勘院和赵发奇这个凯奇莱公司这个合作项目相关联，也就是说都是这个项目的权利方。那么赵发奇肯定跟他们之间的很多人做过私下的工作，而当这件事儿他们没给他兜住，没把它办成的时候，那么这些人的把柄就在赵发奇手里，我说那是一告一个准儿。当然了，我们说这些个贪官污吏该整，这些个贪官污吏吃的绝对不仅仅是赵发奇这一家的钱，他们历来就是权力寻租。但是我们说赵发奇本身也不是一个公正清白的人，他也是一个不法奸商。不然的话，这样一个我们拿脚后跟都能想明白的事儿，这西勘院的这个合同凭什么给了他？对吧？这件事儿可以让大家想清楚吧。那么赵发奇这件事不成了，那怎么办？那他就开始走另外一件事，就是告状。那告状上哪去告？就到陕西省高院去告。那么陕西省高院判这件事的时候怎么判的呢？就是按照合同来判的，因为合同当中双方的权责力写在那儿。那么西勘院违约了，所以他就判赵发奇胜诉。这个有问题吗？在数目这个层面来说没有问题，但是从国有资产的流失角度恐怕就有问题了所以说陕西省高院按照数目的角度，就条款说条款，就合同说合同，判出来应该没什么问题。但是西勘院不服他就上诉到高院。那么最高法在审这个的时候，他发现这里边有问题。那当然这里边陕西省政府已经向最高院解释了这件事儿。那么在这之前，陕西省政府做了什么事儿呢？就是让西勘院废掉跟赵发奇这个公司的合同，然后叫另外一家公司来跟西勘院续这个合作。那么这家公司就是大家说的那个刘娟那家香港公司香港一业公司。那么这个香港一业公司它的背后是谁我们不清楚，但是陕西省政府叫这家公司跟西勘院谈，显然这家公司的背后就是国资。刘娟在里边是个什么身份不重要有人说刘娟背后还有什么什么什么那些事儿，跟这件事关系不太大。这家异业公司背后代表的就是国有资产的管理方，或是管理国有资产的所有权方。为什么这么说？你们大家看看，这家香港异业公司后来
跟中国化工集团达成了一个合作，又跟陕西的这个所谓延长石油也有合作。你去想想，如果任何一家私营公司，任何一个女老板，她背后没有国资的背景，怎么可能跟这两家公司合作呢？中国化工是什么企业？陕西的延长石油又是什么企业？所以它一定是代表资方，一定是国企，一定是这个产权的所有人来去谈，只不过它是以这个香港一业公司的这样的一个身份或名义出现，这个我想大家能理解吧。所以陕西省政府就在纠正这个国有资产流失的问题。那么当陕西高院一审判凯西莱公司胜诉，西勘院败诉的时候，那么西勘院往上诉，诉到最高法院，实际上它不只是西勘院在诉了，就是陕西省的意志。那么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陕西省政府派员也好，发函也好，就要向最高法院来说清这件事儿。那么最高法院最后它是维护了这样国有资产的一个不流失这样一个原则，所以他在给陕西发回重审的时候，包括他在往回说那二审做结论的时候，他是什么呢？他是判你西勘院败诉，你只是要赔赵发奇和他凯西莱公司的这样一个在勘探环节的违约损失。我们来看一下，当最高人民法院接到陕西省高院的一审判决的时候，那么这个时候他把这个案件采取的是发回重审，因为他看到这个里边有巨大的争议。那么当第二审，也就是陕西高院二审把这个整个的这个结论它翻过来以后，就是一审他判赵发奇和凯西莱公司胜诉，二审呢西勘院胜诉。那这个时候他没有马上就采取一个回应，而是中间隔了很长时间。这里边为什么隔这么长时间？依照我的推断一家之言那么说这里边最高人民法院承受了非常大的压力，主要是因为它处在一个两难选择。难在哪里？如果说支持赵发奇，那么这样的话他会维护这个合同的严肃性，但是这后边面临着一个巨大的国有资产流失，也就是说赵发奇这里边有巨大的不当得利的嫌疑。如果说他支持了西勘院，支持了陕西省政府，又面临着一个双方合同如何严肃履约的问题，所以最高院采取了一种拖的办法，也就是大事化小，争取小事化了。也就是说你赵发奇本身没有多少损失，而你们当初跟西勘院签的这个合同中间有巨大的瑕疵，那怎么办？你们庭下能够和解，能够赔偿一点损失，然后把这事儿过去就完了。因为这里边有巨大的矛盾，弄在里边是很难解开的。而赵发奇此时采取了什么办法？就是不依不饶。所以他把这件事儿开始升级到什么时候？就是诉诸舆论。所以这里边就是找到了名人崔永元。我个人对小崔非常的敬佩因为这样的一个有良心的，我们说公共人士一个演艺人士不容易从当初他跟方舟子干仗，从当初他的打转基因包括打演艺圈的这些个腐败丑陋，我们都非常赞成。但是今天这件事呢，我们还不知道后续的结果是什么那么小崔就仗义直言，把这个事儿就把它弄出来了。那么这件事弄出来的过程当中，我们就不得不涉及到这个王林清。这个王林清目前我们说国家有关部门在调查他的时候给他的是2个罪名。我们看这2个罪名到底是什么那么这个罪名呢，是一个是他非法获取机密国家机密，这叫涉嫌。第二个呢叫涉嫌故意泄露国家秘密。那么咱们虽然说他是一个最高法的法官，
他怎么去经手这个案子，还涉嫌非法获取和故意泄露呢？我们看目前披露出来的情况是不是事实，我们说存疑。我们目前也知道的这些个有限的情况来看，他是在已经被排除在合议庭之外的情况下，他采用骗取的办法来阅到了这样一个附卷。我们说既然是附卷，就不是对社会公开的，也就是说它里边是好多秘密事项的。而此时此刻，就是当他得到这个附卷并拍摄这个附卷的时候，他的身份已经不是合法的涉密人员。所以这一条是说他涉嫌非法获取国家秘密。第二个呢，他拍完了以后又把这样的一个东西发给了同样不能够涉密的，就是案件的当事人赵发奇，而赵发奇又把这样一个东西发给了崔永元，崔永元也不是能够涉密的人员。所以这样的话，他就是涉嫌2条罪过。第一条罪过就是非法获取国家秘密，第二条罪过是故意泄露国家秘密。所以这就是赵发奇这个案件引出来的这个王林清的罪过。至于王林清这个罪成不成立，王林清他的动机到底是什么，我们存疑不做结论，因为有关部门只说他涉嫌，还不是给他最后的定罪。那么他是不是一个罪犯，他是不是一个清白的人，只有法庭判决才能给他一个最终的结论。接下来我们再说一下这件事儿出现以后，也就是王林清举报和这个盗窃案卷什么这些事儿出现以后，是由中央政法委牵头来做这件事儿。那我们刚才说了，这件事合不合理呢？你看看，就是说咱们说的那个大前提，那个大数目，就是党领导一切。中央政法委显然所有的公检法都在他的领导之下，所以他牵头在这样一个大树木、一个大森林的前提下是合适的，这个不应该有问题。那接下来周强等高院的领导过问这件事儿，应不应该呢？那我们来看，周强本身是最高法院的院长，这里边的任何一个案子，尤其是大案，这涉及到几千亿的这样的一个案子，那就是他必须过问的业务范围，他也不存在法理上的问题。因为我们现在是党领导一切，那么法院本身也在党的领导之下，最高人民法院除了在中央政法委的领导之下之外，那本身最高法院周强既是院长，又是最高法院的党组书记。那么党组是什么？是中共中央的派出机构，那当然他可以调阅或者是询问、过问、批示他认为他应该关心的案件。至于什么是他应该关心的案件，这就是他自己在业务裁量上他自己要把握的事儿了。好，我们归纳一下我们前面讲的这些林林总总的这些事儿我们说从数目的角度来讲，期刊院跟赵发奇公司签的这个合同是平等自愿的，它是有效的。第二个，当他发现这家公司他自己的权益受到了侵害的时候，他依法维护自己这个矿产权的受益权，那么也是情有可原的也是合情合理的第三个，各级法官按照合同来办案，那么包括赵发奇发现这里边有问题的时候，他去举报什么东西，也是在他的权责范围之内。从森林的角度来看我们说第一个，矿产属于国家，属于全民，西勘院凭着一纸合同就私相授受矿产勘探权以外的，比如说开采权、综合生产权等等，是无效的。第二个，赵发奇本身凭借着一纸勘探合同而想获得后续的综合开发、开采等等一系列的资产受益，有不当得利的重大瑕疵，那么国有资产因此而面临着重大的流失，所以作为陕西省政府出手干预这件事情也是有道理的。接下来，王林清在已经不是合议庭成员的时候，
通过非法手段获取这样一个附卷的信息，并且把它泄露给不应该掌握这个信息的人，不管他出于什么样的正当目的，他的手段是有问题的。王林清即使他的目的正确，如果说真的就像调查组目前初步调查的结论一样，他已经在不是合议庭成员的时候，在已经无权过问这个案子的时候，他采取了这种非法骗取，获得了这样一个附卷的信息，并且把它故意泄露出去，这样的一件事情，目的正确，手段如果不择，这里边也会有重大的，至少是道义上的瑕疵，弄不好还会有负相应的法律责任。好，我们看一下西勘院对于目前的这个千亿矿权啊，它到底有什么权利？对这个千亿矿本身，它只有部分权利，就是政府授予它的勘察权利。这个勘探受益权是属于他的，那么他和合作的公司，比如说像赵发奇这家公司，他们之间把这事做成了以后，他只能和对方分享这样的一个勘探受益权。至于采掘和后续综合配套的受益权，西勘院不是这样的权益所有人，自然他也不能够私相授受和与别人分享这样的权利。所以这件事情应该是很清楚，所以他跟赵发奇的公司签订的只能是合作勘察合同，而不是其他的合同。实际上后来最高院支持的也是这个合同的属性，就属于合作勘察合同，而这个合作勘察之外的那些个赵发奇所主张的权益，最高院是不支持的。那么毛乌素下边的这个千亿矿藏，那么它的真正的受益权属于谁呀？就属于国家啊，或者说属于人民。那属于人民谁代表啊？那么在陕西这块地上，就是陕西省政府。至于他指定谁去做这件事儿，指定了当不当，那是另外码事啊，不在我们这个讨论当中啊。我们今天就是说，这个受益权既然在陕西省政府，那么陕西省政府就有权利去主张这样一个权利，就有权利向最高法说明啊相关的情况。好，我们回过头来再看看赵发奇这个人啊，赵发奇这个人是一个精明的商人，他非常善于拉关系，所以他才会取得跟西勘院这样一纸勘察合同。第二个，赵发奇这个人啊，也非常会利用反腐手段要挟相关的官员啊，所以他让一干人马100多名官员啊，直接或间接的落马。第三个，当他行政手段解决不了的时候，他就用司法手段，也就是说他找高人啊，然后打官司，怎么打呢？从高院开始打起，把这件事一直打到最高法。那么打完了以后，他发现这个目的还没有达到，那怎么办？他就诉诸于舆论。那么这里边非常准确的就找到像崔永元这样的人啊。我们知道崔永元本身他的社会影响力非常大，那么这个时候他就把崔永元这样一个能量，这样的一个力量借过来，为他的这样一个自身的权益服务。好，我们从陕西省高院也好，最高人民法院也好，那么从法院接手这个案子一系列的审理和判决来看啊，他们都是力图在维护原来签订的这个合同条款和保证国有资产不流失，这样中间找到一个平衡。而这个里边哪个是更大的正义呢？我们说维护一个合同的严肃性，这个显然是一个正义，毋庸置疑。但是如果为了维护某一个合同条款的正义，而使得几千亿的国有资产面临着重大的流失风险，那显然是拿一个小的正义来对抗一个更大的正义。那么为了维护一个小的正义，有可能牺牲掉一个大的正义的话，那么这个时候就需要我们做一个正确的权衡和取舍。好，刚才我们已经说过了啊，在中国这样一个大的背景啊，这3句话是不能离开的。
就是坚持党的领导，人民当家作主，依法治国，有机统一。那么党是领导一切的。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如果说一个司法公正跟一个更大的正义相抵触，那么显然这个所谓的司法公正就要受到调整。那也就是说，它维护这个合同的本身，如果和一个国有资产千亿的流失相比较而言，这个合同的公正就显得不太正义了。我们说呀，陕西的这个千亿矿权啊，还正在发酵，还没有结束，所以这个话题呢，还是继续有的聊。我们也不是想给大家一个什么结论啊，我们只是说把我们的一家之言给大家展示出来，让大家多一个视角来看。我们总的原则就是说，这样一个大案，如果大前提错了，我们就容易犯只见树木不见森林的错误。那么在这样一个错误的背景下去谈王林清，谈崔永元，恐怕都不会特别的准确。当然了，也有人说你是从这个国有资产流失这个角度来谈一个大的正义，来去对抗的那个合同条款履行的那个小的正义。但是你这些个千亿的资产，那被那些贪官污吏糟蹋了的这个事儿，你怎么去理解呀？确实是我也没辙啊。但是我们总的说，那个大的正义之后能不能够被彰显，那是另外一个话题。但是我们在两个正义之间，我们还是要有是非的啊，这就是我的一贯观点。我们今天讲啊，这个陕西啊这样的一个千亿矿权案，我们总的来说，第一个从西勘院的角度来说，你只有政府或者是人民授予你的勘探权，其他后续的那些采掘和加工的那些权益没有授权给你，所以你不能够跟别人签订一个明显的或者是隐含的还有后续受益权的这样一个合同。第二，对于赵发奇和他的公司来说，我觉得你应该付出了多少，你应该得到应有的补偿。那么仅限在你的勘探阶段这样一个合作，而不应该延伸到后边那些个开采以及一系列的深加工那个的环节，否则的话，这里至少有不当得利这样的一个非正义性。第三个对于这个西勘院来说必须要履行赔偿人家应该获得的这样一个赔偿。那么第四呢，就是关于王林清法官的事儿。王林清法官呢，我觉得目前有关部门正在对他涉嫌的相关的问题进行调查。我们只是希望这样的调查能够得出一个比较公正客观的结论，该是什么就是什么，不要无限的上纲上线。那么对于崔永元，我们希望他能够一如既往的秉承一个公民的素质和良知，继续仗义直言。当然了，我们也希望在这个千亿矿权案当中他能够平安。当然了，我们今天这个社会还是需要千千万万个有良知有常识的公民，能够在自己的力所能及的范围内发出一个公民应该发出的呐喊。当然最后我们最大的愿望就是让公平正义的阳光照亮我们人间的每一个角落。这个话题很不好谈但是我是本着一个公民的基本良知吧，还是斗胆呢在这里跟大家做一个交流。还是那句话不算数只是说做一个聊天的一个话题聊的不对的地方，大家尽管批评指正。好，今天就跟大家聊到这里，谢谢大家。如果喜欢我们的节目，请您点赞、订阅和转发，也可以根据屏幕信息给我们打赏。左边是 PayPal， 上方是 PayPal 转账邮箱，下方是 PayPal link， 右边是微信转账二维码。衷心感谢您的鼓励和支持。